叫着夏天，操场边地球肩上，只有那蝴蝶还停在上面。黑板上老师的粉笔还在拼命叽叽喳喳写个不停，等待着下课，等待着放学，等待游戏的童年。福利社里面什么都有，就是口袋里没有半毛钱。诸葛四郎和魔鬼党，到底谁抢了那只宝剑？隔壁班的那个女孩怎么还没经过我的窗前？嘴里的零食，手里的漫画，心里初恋的童年。总是要等到睡觉前才知道功课只做了一点点，总是要等到考试以后才知道该念的书都没有念。一寸光阴一寸金，老师说过寸金难买寸光阴。一天又一天，一年又一年，迷迷糊糊的童年。没有人知道为什么太阳总下到山的那一边，没有人能够告诉我山里面有没有住着神仙。多少的日子里总是一个人面对着天空发呆，就这么好奇，就这么幻想，这么孤单的童年。阳光下蜻蜓飞过来，一片片绿油油的稻田，水彩蜡笔和万花筒画不出天边那一道彩虹。什么时候才能像高年级的同学有张成熟与长大的脸？盼望着假期，盼望着明天，盼望长大的童年。童年原调 A 调，选调 G 调。这首歌的和弦有 G、EM、C、D、BM、A。讲解一下 A 和弦：一指四弦第二品，二指三弦第二品，三指二弦第二品。扫弦节奏型还是前面学习过的下下上上下上。第三拍前半拍的音是第二拍后半拍的延音，不要重复扫弦，整首曲子的扫弦都是一样重复进行。这首歌曲的难点是 BM 和弦，突破了 BM 就等于突破了这首歌。